哭了吗？不停不用跟你说话，就想走吧，没有必要再勉强，暂时输给了一个消失的谎话。我们怎么会经不起背叛的创伤？失望吗？我并不是你想象，剩下什么可以用来伪装？原来不是唯一结束问题的回答。我真的开始怀疑爱情的重量，终于让我看穿了爱情。我明白这场游戏输得五体投地，关于你布下的局，终于我承认了我伤心。我劝你把这回忆抹得干干净净，收拾你的荒唐，然后离去。 Thank you.